现在在浪向你新闻要背出个主持人杨斌摆上我，才对我讲的，是不是啊？我儿子的这个幼儿园啊，真不错。哎，来来绿绿喝流来，是啥意思啊？杨斌南京人呀，那有辰光分不清爽的。其实你讲的是男男女女吃牛奶，来来绿绿喝流来。今天是一个蛮特别的日子，就是国际母语日。人类在世界上向开口好的第一句母语啊，基本上就是方言。讲起来你是这个说句闲话了，其实蛮好的。我地方语呢，可以按照一种方式来学。你比方说，有一种人叫石骨头，有一种形状叫跌零滚油，有一种态度叫西洋挂起，有一种表演叫顶对了，有一种虚伪叫高知高眼，有一种坚持叫死磕门筋，有一种强调叫出气，不人家好就吃生活，有一种反应叫那么画饼，像山头块的一样，不光个山头，一般人还啥青头比我深。哎，你非弄我三句啊！不过说句闲话当中呢，还有不少闲话呢，容易让人家产生误会。你比方说个荤色肉，十个萝卜，肉哎对，我想说听见这个种臭的像个词啊，不是臭啊，不是我做闲话，个实质浪向这个两个是个意思呢相当普通。荤色肉就是红衣肉女还吃大包，十根萝卜，比如闲话多，分不清爽。那刚刚开始学手指闲话的外地朋友也注意这个两个肉，特别是文肉的肉，绝对是文明健康，你真不讲孩子。说证明实质上一般谁晓得的？对，为譬方讲呢，甚至要本来意思蛮简单，谁是形容一个人在老向让男子清爽腰里向后头，结果这个腰后，但男人用个腰呢动音，后来手法，变成讲经常一句骂人的闲话，啥个腰你懂的啦？我不懂啊。装。根据统计呢，现在60%以上的民族语言基本上想不了消失着。现在回来你讲，再讲他个50年，会在路上向一句手指话听不见着。不会。接着你书本来找回来，是吧？对，受人方言就是你的任务，朋友们放心。那我们那不中的出来不是三伢子雷锋，我讲伢子的话也今日之日书本来找。这个我没戏唱是吧？当然，有一种坚持叫死磕门筋，有一种强调叫出气，不人家好就吃生活，有一种反应叫那么画饼，像山头块的一样，不光个山头，一般人还啥青头比我深。哎，你非弄我三句啊！不过说句闲话当中呢，还有不少闲话呢，容易让人家产生误会。你譬方说个荤色肉，十个萝卜，肉哎对，我想说听见这个种臭的像个词啊，不是臭啊，不是我做闲话，个实质浪向这个两个是个意思呢相当普通。荤色肉就是红衣肉女还吃大包。十根萝卜，比如闲话多，分不清爽。那刚刚现在在浪向你新闻要背出个主持人杨斌摆上我，才对我讲的，是不是啊？我儿子的这个幼儿园啊，真不错。哎，来来绿绿喝流来，是啥意思啊？杨斌南京人呀，那有辰光分不清爽的。其实你讲的是男男女女吃牛奶，来来绿绿喝流来。今天是一个蛮特别的日子，就是国际母语日。人类在世界上向开口好的第一句母语啊，基本上就是方言。讲起来你是这个说句闲话了，其实蛮好的。我地方语呢，可以按照一种方式来学。你比方说，有一种人叫石骨头，有一种形状叫跌零滚油，有一种态度叫西洋挂起，有一种表演叫顶对了，有一种虚伪就高知开始学手指闲话的外地朋友也注意这个两个肉，特
特别是文路的路，绝对是文明健康的政府讲孩子。说证明实质上一般谁写的个？对对对，为譬方讲呢，甚至要本来意思蛮简单，谁是形容一个人在老乡，让男子清爽压力向后头，结果这个压后，但男人用个压，表示闲话多，分不清爽。那刚刚开始学手嘴我个外地朋友也注意这个两个路，特别是文路的路，绝对是文明健康的政府讲孩子。说证明实质上一般谁写的个？对对对，为譬方讲呢，甚至要本来意思蛮简单，谁是形容一个人在老乡，让男子清爽压力向后头，结果这个压后，但男人用个压物呢，动音，后来手法，变成讲经常一句骂人的闲话，啥个压物，你懂的啦？我不懂啊。装。根据统计呢，现在60%以上的民族语言基本上像不了30字。现在回来来讲，再讲他个50年，会在路浪向一句手嘴话听不见的。父爱，记得你书本来找回来，是吧？对，受人方言就是你的任务，朋友们放心。那我们那不懂得出来不是三伢子雷锋，我讲伢子我也今日指书本来找。跟我没戏唱是吧？当然，有一种今日叫四颗门经，有一种强烈叫出气，不人家好就吃三碗，有一种反应叫那么画饼，像三头块的一样，不光个线路，一般人还啥青头比我深。你非弄我3句啊！不过手指闲话当中呢，还有不少闲话呢，容易让人家产生误会。来，譬方说个荤色路，十个路不，路对，我现在在浪向你新闻要摆出个主持人杨斌摆上我，才对我讲的，是不是啊？我儿子的这个幼儿园啊，真不错，来来绿绿很流来，是啥意思啊？杨斌南京人呀，那有辰光分不清爽的。其实你讲的是男男女女吃牛奶，来来绿绿和流来。今天是一个蛮特别的日子，叫啥？国际母语日。人类在世界上向开口学的第一句母语啊，基本上就是方言。讲起来你是这个手嘴闲话了，其实蛮好学的。外地朋友呢，可以按照一种方式来学。那譬方说，有一种人叫石骨头，有一种形状叫跌零滚油，有一种态度叫西洋挂起，有一种表演叫顶对了。想说听见这个种错误的像个词啊，不是错误啊，不是我做的话，个实质浪向这个两个是个意思呢相当普通。荤色路就是红衣路女孩穿大包，十根萝卜表示闲话多，分不清爽。那刚刚现在在浪向你新闻要摆出个主持人杨斌摆上我，才对我讲的，是不是啊？我儿子的这个幼儿园啊，真不错，来来绿绿很流来，是啥意思啊？杨斌南京人呀，那有辰光分不清爽的。其实你讲的是男男女女吃牛奶，来来绿绿很流来。今天是一个蛮特别的日子，叫啥？国际母语日。人类在世界上向开口学的，有一种虚伪叫高知高爱，有一种坚持叫四颗门经，有一种强烈叫出气，不人家好就吃三碗，有一种反应叫那么画饼，像三头块的一样，不光个线路，一般人还啥青头比我深。你非弄我3句啊！不过手指闲话当中呢，还有不少闲话呢，容易让人家产生误会。来，譬方说个荤色路，十个萝卜，路对，我想说听见这个种错误的像个词啊，不是错误啊，不是我做的话，个实质浪向这个两个是个意思呢相当普通。荤色路就是红衣路女孩穿大包，十根萝卜